福大厦将倾明凯。2014年 IPL 春季赛 ，EDG 打败 IG 拿到春季赛冠军。同年的夏季赛，又在决赛打败了 OMG， 成为 LPL 史上第一支包揽春夏冠的队伍。2015年 MSI 再次夺得春季赛冠军的 EDG 与当时不可一世的 SKT 会师决赛，两支实力不相上下的队伍打满了整个 BO5。最后一局决胜局，明凯掏出一手招牌寡妇。神出鬼没的进攻节奏将 SKT 压制得毫无还手之力，最终将冠军奖杯送到了 EDG 的手上。厂长也凭借着那场比赛的亮眼表现成为了全场的 MVP， 站在了世界之巅。毋庸置疑，那一天的明凯是偶像，是领袖，是当之无愧的世界第一打野。没有人能够想到，那也是明凯最后一次获得世界赛的奖杯。15年世界赛，当全世界的目光都聚集在 EDG 身上的时候， EDG 却仅仅止步于八强的赛场。那年的世界赛成了韩国战队的内战， T1 夺冠的一刻是无数的中国观众心碎。2016年卷土重来的 EDG 3-0击败了 RNG， 以 LPL 一号种族的身份再次回到了世界赛的舞台。只可惜这一次 EDG 再次止步于八强，而那场比赛中明凯的操作也屡屡刷新了自己的下限。随着比赛结束，明凯再一次成为了舆论中心，那些曾经对他抱有无限期待的粉丝，如今只有无限的愤怒和失望。